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塔罗的低语，我是 Nico 啊。那我们今天要占卜的课题是在你们的未来，你们会实现什么？你们的人生会达到怎样的成就？你们可能会从事怎样的领域和行业？那在我们面前有3组牌，从左到右分别是第1组牌、第2组牌、第3组牌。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直觉选择和你们连接最紧密的一组牌。稍后的话我会做出一个解读。好，那我们现在可以开始选牌了。大家好，欢迎来到第1组牌。首先呢，关于你们未来会实现的事情啊，第1张牌就是 Healer， 你们会先自愈，然后用自我疗愈的经历去疗愈别人啊。抽到这组牌的你们可能会经历人生当中非常灰暗的一个阶段，我们把它称之为灵魂的暗夜啊。你们可能有过重度的抑郁、人生的低谷、巨大的挫败、长时间的这种自我情绪内耗啊。但是也正是因为这些经历，让你们非常清楚的明白啊，痛苦会对你们造成怎样的影响，会给你们带来怎样的感受。正是因为当你们有过了这些经历以后，你们会对曾经和你们有过相同遭遇的人产生一种天然的深度的共情，你们能够理解他们的感受，所以说你们也能够疗愈到别人。你们会自然的生发出这样的一种疗愈的能量。你们未来从事的工作呢，可能就是会涉及到这种心理疗愈啊、能量疗愈，用你们自身的经历，把你们自身的经历分享出来，然后给别人提供一些鼓舞和帮助。那么所以说在命运的剧本当中啊，你们所经历的这一切都会成为滋养你们自身的养料，甚至是成为滋养别人的养料，能够帮助他们，给到你们周围的人，甚至是更多的人一些激励吧，或者说启示，帮助一些人走出这种情绪或者说人生的困境。在你们命运的剧本当中啊，没有白走的路啊，每一步路都是必经之路。所以说抽到这组牌，你们可能会觉得为什么你们的人生会如此的波折？其实你们现在的这种波折都是在为了你们未来做的那件很伟大的事情做的一种铺垫和准备。那么第2张牌呢是 Passion， 你们会通过重新找到自己热爱的事情，唤醒你们内心当中对于生命的那种热情和动力。你们会重新点燃你们对于生命的渴望，重新开始热爱生命，热爱你们自己啊，找到你们自己人生的节奏，做你们喜欢做的事情啊。它能够就是说你们会做一些能够带给你们价值感的事情啊，追随你们的心。所以说你们会重新过上一种在你们看来非常有意义、有价值的人生。而第3张牌呢是 Delight， 它代表的是快乐啊，一束光，就是你们的人生，你们会在未来找到快乐的真谛。就是说你们做的这个事情呢，能够帮助到很多的人，你们会在这个过程当中得到肯定，得到认同，而且这件事情它可能也会和心理疗愈啊、能量疗愈有着很强的联系。我觉得让你们感到不可思议的就是你们未来会给别人提供很多的疗愈，提供光与爱。所以说这组牌你们未来的话可能也会尝试一些塔罗占卜方面的相关工作，或者是有关于灵性啊、神秘学方面的工作，能够给到别人一些指引，有价值的这种建议啊，能够帮助别人缓解焦虑，也能够帮助他们找到他们的人生意义和使命啊。你们的人生的意义和使命就是帮助别人找到他们的快乐，找到他们的人生的意义和使命。而第4张牌呢是 Beloved， 你们会找到你们的这种人生伴侣啊，这也是你们未来会实现的事情啊。很有可能你们是在追逐，或者说在试图唤醒你们内心当中的热情的过程当中，会遇到那个对的人，他能够帮助你们去实现你们的梦想。也就是说未来你们找到的那个人呢，他并不是你们刻意的去寻找的，而是你们在追逐自己梦想、满足自己快乐的这样的一个路径当中遇到的。所以说呢，这组牌啊，你们要先谋生再谋爱，你们在谋生的过程当中，爱情也会不期而至。那么这张权杖3呢 Three of Wands 啊，我觉得这张牌给我的一种感觉就是你们未来还会有一个很大的变化，会去到一个新的环境，甚至是出国留学啊，去国外定居或者说发展自己。这张牌给我一种背井离乡、追逐自己梦想的这样的一个生活方式吧。我觉得未来你们一定是会彻底的换一个环境去生活的，因为这张牌它意味的是一种彻底的生活方式的转变，你们会告别一些事情，告别囚禁你们的那个枷锁和牢笼。这也变相的意味的是你们现在所处的这个环境可能和你们自己的这种人生观、价值观有那么一点格格不入啊。你们会去到一个和你们自身
性格特质或者说理想更加匹配的环境当中，一个更开放、更包容，能够理解和接纳各种各样世界观和价值观的城市和环境。那么第二张牌呢，你们的身后长出了翅膀啊，说明你们的人生一定会冲破某个牢笼阻碍，或者说你们突破你们思维上的限制，完成一个觉醒。而你们当下的这种情绪上的这种内耗啊，它其实就是一种觉醒的标志啊，你们是一定要在痛苦当中才能够得到觉醒的。这种觉醒也是在爱与被爱当中得到的觉醒啊，你们最终会在爱中完成自己生命的全面的升华，也使得对面的人因为你们而觉醒，走向自我的超越。所以说你们不仅仅会觉醒，你们还会启发你们的另一半，让他们也觉醒，让他们也走向这种自我超越。所以说在这个过程当中会有一种共赢互利的发心啊，会有一种超脱私欲的大爱。我觉得你们的人生这种格局是非常大的，而且它是建立在与某个人深刻的连接之下，可能不是某个特定的人，是和很多的人产生这种深度的连接所带来的一种非常深刻的与这个世界产生一种共鸣。无论是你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尝试着疗愈自己，进而疗愈整个世界，还是去和这个世界上有着和你们相同经历的人和遭遇的人建立连接，这个过程都是非常有意义的。在建立连接的过程当中，你们会看到这个世界上有无数的灵魂和你们有着相似的经历啊，和你们有着相似的痛苦和遭遇。就是在建立这种共鸣的过程当中啊，它会让你们自己的灵魂得到慰藉，感到自己存在的合理性啊。所以说一定不要封闭自己，一定要勇敢的走出去，和这个世界建立尽可能多的连接。而这张星币2呢，你们未来的这种转变可能是职业发展的一种转变啊，你们会跨行跨界，会有不同的身份，你们会在2种身份之间来回的切换，体验不同的身份带给你们不同的感受。可能你们的未来会同时去做2到3件事情，你们有着不同的身份和多重工作，你们的人生密度会很大，可能你们1年的经历是别人2到3年的经历。而这张世界牌呢，它是一种生命的轮回啊，有2种可能，就是你们兜兜转转了一大圈之后会返璞归真，回到那个最初的原点，去找寻你们最初的梦想和最纯粹的快乐。这整个过程呢，有一点像是什么呢？有一个美剧的动画片，它叫做《爱死亡机器人》，然后里边有一个短片叫做 Zima Blue 骑马蓝，就是这个短片讲述的就是在经过了漫长和自我升级之后，有一个机器人啊，他选择重新自我解体，回到那个最原始的状态。那么这个机器人在它自我解体之后啊，通过最简单的重复的工作和行为，它就能够找到那种最原始的快乐。你们可能就像那个骑马蓝短片当中的机器人，在经历了长途跋涉之后，必然会返璞归真，找到你们当初的那种最纯粹的快乐。还有一种可能呢，就是说这个世界牌啊，它其实代表的是一种重生，一种生命的延续和传递啊。你们会把你们的梦想传递到下一代，你们的梦想是很大的，在你们成长的过程当中可能会留下一些遗憾啊，你们有没有办法回到过去？那么你们弥补这种遗憾的方式啊，就是把你们的梦想，把你们的信仰传递给你们的下一代，让你们的下一代替你们去完成那些未完成的梦想。那这个过程它其实是顺其自然的，就好像是你们的自我意志啊，会自然而然的延续到你们的下一代的身上。这个过程你们不需要去逼它就会自己完成那个未完成的梦想和事业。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2组牌。那么第2组牌我们抽到第1张牌是 Writing 所以说抽到这组牌的一部分人，你们未来可能会实现的事情就是你们会用笔谋生，或者说通过自己的经历，利用自身的想象力来创造出某种文学作品，又或者说是剧本编辑，打造一个又一个的鲜活的人物形象和 IP。或者说你们的这个就是你们用自身的经历和想象力沉淀下来的这种艺术作品啊，文学作品会被改编成电影、电视剧，搬上大荧幕，让更多的人看到。所以抽到这组牌的话，首先我们抽到的这个 Writing 啊，你们是有可能会成为一个作家、编剧、艺术创作者，依靠你们对于文字的敏感和想象力来谋生。你们写出的很多的作品啊，这种艺术作品啊，会带来 light and love， 会带来很多的光与爱，会疗愈到很多人，会治愈到很多人，会有很多人因为你们的作品而受到鼓舞。
所以说你们的作品也会去弘扬这种正能量的作品。而第3张牌呢是 School， 你们可能会成为一个老师啊，或者说你们的身份远远不止一个，你们可能也会从事这种教学类的培训类的工作啊，或者说未来你们大部分时间都会在学校内度过，你们会生活在一个像象牙塔一样的环境里边，与世无争啊，与外部的社会可能会有一个隔离。然后第4张牌呢是 Body Work， 这张牌它代表着抽到这组牌的一部分人，你们可能会去做一些有关于身体活动方面的工作和领域啊，比如说健身啊、瑜伽、慢跑，它代表的是一种健康的生活方式，可能会涉及到这种身体的表达，表达你用身体、用肢体语言来表达你们自己啊，它是有点像是那种行为艺术。这种肢体活动呢，我们同样也可以把它理解成为是一种运动。运动的魔法是让人忘记疼痛啊，任何运动都有远离抑郁和焦虑的魔法，分泌大量的内啡肽和少量的多巴胺，提升我们的专注力。你们每天可能会抽出一定的时间来专门的运动，去活动自己的身体啊。你们可能会爱上某种特定形式的肢体活动，比如说健身、瑜伽。我觉得这组牌你们实现自我的方式呢是动静结合，你们既可以把自己内在的这种思维、想法和经历通过文字沉淀下来，又可以通过这种身体的活动啊、运动来释放你们内在的情绪，通过运动来感受生活的意义。所以说我们抽到的这张宝剑一，无论是运动还是写作，你们未来实现自我的方式都是通过密集的思维活动啊，你们有着敏捷的思维，非常的包容且富有层次感，能装下两种相矛盾的观点啊，拥有辩证性的思考能力和独立的观点。所以说其实你们是能够做到不人云亦云、不随波逐流的。而第2张牌呢是 Judgment， 审判啊，你们的人生会经历一次大的审判，这一次的审判可能是一个重要的考试啊，一段刻骨铭心的感情，或者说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的离去，会让你们从中得到觉醒。这张审判牌呢，其实预示着你们是一个能成大事的人啊，格局很大，能够承接大项目，但是小事情可能会做不起来，就是你们的生活自理能力不是很强，你们会在不断的挫折当中磨砺自己啊，有一种宝剑锋从磨砺出，梅花香自苦寒来的这样的一种经历，不断的淘汰那个旧的自己，拥抱新的自我。你们的人生必须要经历一些大的磨难，后面才会轮到你们享福。而且呢，只要你们能够集中自己120%的专注力啊，其实没有什么事情是你们办不成的。你们的学习能力很强，你们能够在任何领域都很快速的上手，并且得到其中的要领。对于你们来说，你们要克服的一个缺点就是你们有的时候会快速的对一个事情失去兴趣啊，尤其是你们在看到它的本质以后啊，因为宝剑它象征的这样的一种思维的穿透力，就能够让你们快速的看到一件事情它发展的结果和本质啊，这个时候可能会快速的失去那些兴趣。你们有的时候就是当你们集中自己的专注力的时候，你们的效率非常的高，但是有的时候呢，你们容易被各种各样的诱惑包围，分散你们的专注力啊，所以说你们在很多事情上可能都会缺乏耐心，那么这个时候会容易被各种各样的干扰、诱惑所裹挟。你们要做的就是找到你们在当下最重要的事情，找到你们的节奏，然后把你们的所有专注力都放在这件事情上面，你们就能够很快的取得突破。那么第2张牌呢，审判啊，你们可能会这张审判它代表的是你们的人生会经历一次大考。这次大考它是会就是说这种挫折的话，你们会在这种挫折当中得到觉醒啊。Judgment 呢，它是一种命运的审判，而且你们人生的这种格局是非常非常大的，你们能够做一些大的事情。并且呢，这张星币2，你们的这个一生当中啊，就是在不断的和各种各样的诱惑所去进行这种对抗啊，有很多的事情会不断的打乱你们的节奏，你们的人生不断的在这种崩溃的边缘上行走，然后在不断的自愈，通过这样的一种方式来让你们变得越来越强大。你们的这种情绪波动是非常大的，你们依靠自身的这种情绪波动产生的创造力，给你们提供的这种创作的养料，它是非常关键的一步啊。所以说你们的情绪波动它是一把双刃剑，有的时候它会让你们很痛苦，但是又能够给你们提供大量的创造力和想象力。那么这张圣杯骑士啊，
你们的人生当中很可能会成为一个艺术家，或者说做着某种创造力的工作，依靠情绪流动提供的这种创造力能够让你们完成一些作品。你们要注意的是，你们的人生不会一直都停留在某个地方，你们要让自己流动起来，就是看起来是在漂泊和居无定所的，但是在这个过程当中你们会得到很多的机会。你们要注意啊，自己在流动过程当中得到的这些机会，每一个机会都可能会改变你们的命运。你们自身的感情非常的细腻啊，你们有一个非常丰富且细腻的内心世界。你们可能会有一个人生当中非常低迷的阶段啊，你们会在这种消沉和低迷当中完成一种自我重建，然后在失去的废墟之上建立新的自我。这个水元素呢，其实你们是有着非常强的韧性的。我觉得水元素它代表的是一种生命的韧性，你们的人生就属于那种关关难过关关过，步步难行步步行。当你们习惯了命运对你们的种种考验以后啊，你们会生发出一种千磨万击还坚劲，任尔东西南北风的从容。这就是你们所要经历，或者说你们将要实现的一些事情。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大家好，欢迎来到第3组牌。首先第一张牌是星币7啊，我觉得这张星币7啊，抽到这组牌的你们动手能力是很强的，可能未来你们会实现的一些事情呢，它是有关于你们会用自己的双手去创造一些作品，可能是自己 DIY 创造的一些产品啊、艺术作品等等，或者说是一些手工制品啊。那么第2张牌呢是宝剑3，我觉得这组牌你们应该是这3组牌里边学历最高的一组。要么就是你们是一个终身学习者，你们的大部分时间1/3的时间可能都在上学读书，那么知识本身就是你们的目的，你们是永远的学生。冒险的追寻通常和知识的渴求紧密相连，你们有着很强的学习能力和超强的专注力，这对你们来说是一种宝藏。而这张圣杯骑士呢，圣杯骑士它是一种扬帆起航，在做准备的状态，也就是说抽到这张牌，你们的人生是一场大的冒险。你们的性格非常渴望冒险，渴望旅行，渴望去到更大的世界，看到不一样的风景。灵活性它会是你们真正的资产，就是你们会从事那些非常有灵活性的工作，有冒险经历的活动啊，需要自由的弹性的安排工作时间。那么你们最佳的工作呢，其实是那些可以和自由的生活方式产生联系的、产生一致性的职业啊。你们的一生是一段冒险的旅程啊，这个世界就任你们探索。在你们探索的过程当中，你们的人生就充满了无数种可能性啊。所以说我觉得这组牌的你们其实是一个冒险主义者，冒险在不断的召唤你们。生活中的你们本来就是躁动不安的，但是呢，有一种更大的不安分会渗透你们的灵魂。你们渴望的冒险不仅仅是奇异的远方，是生活的意义促使你们寻找生活当中的各种各样的答案。那么这张圣杯4呢，你们很有可能会实现或者说找到一种被动收入的方式，让你们不需要为了钱而奔波。圣杯4它是一种非常悠闲的状态去享受人生，享受生活。那么有2种可能，要么就是你们放弃了对于财富名利的追求，要么就是你们实现了财富和名利的追求，最终又很洒脱的放弃了你们之前所追寻的一切，过上了一种闲云野鹤般的生活。那我们抽到的这张牌 Children， 我觉得抽到这组牌的你们应该是很喜欢小孩子的，要么就是你们的身边会有很多的小孩子，要么就是你们会把自己活成小孩子一样。我觉得 Children 这张牌很像是你们的人生会在长途跋涉之后实现的一种返璞归真。而第2张牌呢是 Counseling 的话，你们应该是在特定的领域有着特定的知识储备啊，能够让你们未来从事某种咨询服务，可能是心理咨询、情感咨询，或者说某种形式的商业咨询。你们的语言表达能力是非常重要的，对于实现你们的各种各样的目的是非常重要的，并且你们其实是有着很强的这样的一种内在的表达欲的，有着表达的天赋和欲望。而且呢，你们要记住一件事啊，就 Counseling 它背后所代表的这种语言表达能力啊，只要你们能够拥有这种能力，或者说你们拥有去培养这种能力的欲望，
那么任何行业的红利和资源，它都会向表达者倾斜。适当的表达可以培养你们强烈的自我意识和成熟的自我认同感。但是呢，其实很多人啊，包括你们，其实没有很多的机会去探究和表达自己的感受和想法，这是你们接下来要努力的一个方向。如果你们现在觉得自己的表达能力不够好，其实不用太过在意，因为人生重要的并不是你们所站的位置，而是你们所朝向的方向。只要你们有一个方向，并且朝着那个方向不断的为之努力，你们就能够不断的自我提升，不断的自我成长，不断的自我进步。而第3张牌呢是 Flowers， 我觉得它是一种浪漫的具象化体现啊，就是当你们实现了财富自由以后，或者说放弃了对于名利的追求，对于财富的追求以后，你们可能就会回归到一种田园牧歌般的生活里边。在你们的生命里有很多的花，你们会接触到很多大自然的能量，回归到一种简单的生活当中啊，返璞归真。你们的人生在不断的做减法，你们会去做一些自己真正想做的事情，真正意义上的为你们自己而活。而第4张牌呢，我们抽到了一张 Music， 我觉得抽到这组牌的你们应该是有掌握一门乐器的，或者说你们非常喜欢音乐本身啊。未来的你们也有可能会学习一门新的乐器啊，这都是你们在将来会实现的一些事情啊。我觉得它是一种回归吧，就是未来你们会把绝大部分的时间和精力放在丰富自己、取悦自己身上，并且呢，我觉得抽到的这张 Flowers and Music 这2张牌，它象征的是未来你们应该是把一种悠闲的生活方式当成是你们的一个目标啊，一个理想化的生活，一个你们前进的方向。因为这种闲云野鹤般的生活能够产生创造力，你们非常多的这种创意、想法，还有那些点子啊，是在你们闲下来的时候得到的。当你们在做具体的事情的时候，其实你们没有时间想那么多。但是呢，当你们真正能让自己闲下来的时候，其实很多你们想说的话，想要写的东西，有价值的一些想法，都来自于你们一边读书，一边听音乐，一边喝茶，一边发呆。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你们的创造力、你们的想象力是最丰盛的。所以说，最幸福的时光就是你们能够让自己闲下来的这个时光。这个时光其实并没有被你们浪费掉。因为当你们享受被自己浪费掉的那些时间的时候，那个时间其实完全没有被浪费掉，那个时间才是真正属于你们的时间。所以说未来的你们呢，会通过把自己从这种繁忙的工作当中解脱出来，然后让自身的能量重新流动起来，这个时候你们就会发现自己会变成一个创造者的中心，不断的分享奉献，然后从中得到回馈，形成一个正向的循环。好，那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你们的支持就是我最大的动力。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